俾唔俾佢哋罷工啊？我好尊重每一個唔同嘅聲音嘅。被問到敏感罷工問題，澳門賭王千金何超蓮毫不避諱，強調不會限制員工表達意見。頭先話冇限制，即係佢哋翻工你都即係 OK 嘅，即係到時一禮拜佢哋冇翻工，你都唔當佢哋係抗工都。香港八月五号大罢工，各行各业站出来。一向敢说敢言的杜文泽霸气发文，表示旗下网络平台员工当天谁上班就要开除谁。更表示虽然不知道罢工能否让事件落幕，但不走这一步就不知道下一步该往哪里走。感性喊话热哭一票粉丝。我日子我相信日子会更加艰难，但是我哋系可以做得到嘅，我对你哋好有信心。而何韵诗七月底就发文表示，工作没了可以再找，家没了该去哪里找，唯有瘫痪经济政府才会感受到压力，呼吁大人为了年轻人勇敢站出来，无惧表达自身立场，但也卷入争议。歌手容祖儿二号在 IG 上传手持喷雾器的玩闹影片，何韵诗留言回复，没想到却被网友呛下不要拉容祖儿下水，意外掀起论战。包含港星徐天佑、作家林日曦，甚至香港电台至少12位 DJ 也联署响应，要政府不要再执迷不悟。艺人利用自身影响力声援大罢工，拒绝袖手旁观。三立新闻徐兆珍报道。